超星制作人们，大家好，我叫谭思源，今年21岁，身高1米84，体重63.5公斤。今天我要挑战一边唱歌一边给大家做一杯解暑的柠檬茶，我要准备开始了。雨下在我窗前，玻璃也在流眼泪，街上的人都看起来比我幸福一点。你是我蓝色眼，我只是想要陪曾一起走过的夏天，我常常会梦见。爱你是孤单的心事，不懂你微笑的意思，只能像一朵香蕊在夜里默默的坚持。爱你是孤单的心事，多希望你对我诚实，一直爱着你，用我自己的方式。虽然不能亲手送到大家的手中，但是希望大家能明白我的心意，请大家多多支持，拜托了。